先尝尝我的厉害，挥，干，再来一个，干，挥，嘿嘿，这可是追踪火箭。请这个燃烧吧。嘿嘿嘿嘿嘿。你们这两个坏蛋！胖乎乎，哎，瘦高高，瘦高高，叫什么叫啊？你看，石头，石头要裂开了，哎，救命啊！师傅，别动，我来救你了。小龙，你
自己也要小心呢。树高高怎么办呢？石头越来越小了。快看呐，那边飘来了几块浮石。多谢四代祖先保佑，快跟我走，跑呼呼。树高高，等等我呀。好险。上面有个这么大的浮石，得救了。胖虎虎，快点上来。小鸡们高高在上，怎么才能抓住他们呢？师父，再坚持一下，我马上就过来了。长浮石，有办法了。现在有奖了，小大鸡，我来了。小龙加油！树哥哥，你想到办法了吗？不要吵我！哎，有了！你看，你给我看你的内裤干什么呀？内裤？错了错了，不好意思，是这个，你就瞧好吧。发射！树哥哥，你好厉害呀！来，抓紧我的手。笨蛋，别抱那么紧。准备，收住！小龙，黄鼠狼飞上来了，你快点！小大鸡，我马上到了，你再坚持一下。快点，快点呀！鸡小龙，你们的空中之旅结束了。抓到大飞机了，这次做什么机呢？救命啊！可恶，黄鼠狼，探标！鸡小龙，跟你拼了！没了没了，石头又碎了，树狗狗怎么办呢？胖乎乎，跳到熊大鸡的石头上去！鸡找我！跳！黄鼠狼！鸡就在眼前了！救命啊！师傅，不要急，我正在想办法救你。怎么办？一身的重量，熊大鸡长得比我还胖，你怎么只赖我？熊大鸡，你满肚子都是赘肉！笨蛋，明明你比我胖。瘦哥哥，要不把熊大鸡扔下去？不要不要啊！熊大鸡，你要是再嚷嚷，就把你丢下去。胖乎乎，看好熊大鸡，看我的！天底下最聪明的黄鼠狼，瘦高高最聪明最厉害，等着吃鸡吧！来了！
服，我们安全了。谢天谢地，我们终于安全了！救命啊！快快架起望远镜，看这可别眨眼睛，热气球轰隆隆加马力，这是最冒险的party。手忙地抓住一道霹雳，不管是在夏威夷或南极，我在哪里就有冒险 party。 深呼吸，躲开陷阱，一起踩着绿豆在火上滑冰，悄悄地靠近你，别想跑，我一定要抓到你。挺起手，别再犹豫，是哪里？正待在鲸鱼肚子里。